什么实质的含义都没有。在这书里啊，有一段我看了，就是那个写到那个甲方乙方的时候啊，就是你和你儿子一块去看去的嘛，就是当时不是彪子给那个刘备在那捶腿嘛，然后最后就是我记得特别细啊，就是合兵做这么一动作，然后咣就给那谁那一簪子，然后你儿子呢当时就特别的愤怒。他不是那簪子，他是那个给扎针，那个拿那个针往他那身上杵的那个，他不是试了好几次他不忍下手吗，然后最后终于扎上了吗，就终于扎上的那一下，我儿子在电影院哇一下子就哭了，然后从此以后就不肯原谅那个扎他的人。这个甭说那个甭说匆匆了，我看那电影都急了，就是觉得就特别不高兴，你知道吗？心里特别不愤啊。但是后来呢，彪子跟你说呢，就是说，因为好像那个彪子老在外边拍戏吧，有一度就是匆匆跟你要比跟他亲似的，而男人对男人好像总有点隔膜似的。嗯，彪子因为这个事儿呢特别骄傲，就是你儿子因为这甲方乙方急了，对，然后跟你说呢，说你看看关键时刻儿子还是像我吧，像着我，对，对对，嗯，这一他觉得特别愤的事儿啊，对。就是男人和儿子之间，和父亲和儿子之间，和母亲和儿子之间，完全两回事儿。嗯，